我们稍后还有精彩的新闻内容，我们先休息一会儿，稍后继续回到现场。还记得吗？在50年代，政府为了推广农业机械化，特别把会操作印影机的陈命珠刻印在当时的硬币上，让陈命珠到现在都非常难忘。南方澳渔港道路旁的这家金纸店，在店里的老板娘陈命珠可是来头不小的人物，但是朴实的她却一点都看不出来是位曾经享誉全国的钱币女主角。陈女士拿出珍藏在抽屉里的文物，是一枚妇女驾驶耕耘机的旧钱币，钱币上头的女主角就是她。为了生活，我就刚好那时世建会乡村世建会啊，我的训练一些女孩子讲啊，来准备操作这个机械化，然后那时候刚好是一个人类中一个社会啊，刚好要进入到一个机械化。现代人习惯使用塑胶货币或者是用纸钞流通，不过零钱硬币在早期可是民间相当普遍的货币，因此50年代政府为了推广农民使用机械来代替人力，就在各地农会开始推广训练。当时找来了曾在四建会担任妇女农业机械训练班的陈命珠，示范操作各项农机。在温习中在推广这农业机械，然后带动整个台湾这个农村这个护理，然后走入这个机械化。我看在我想的这，所以没有刻意一点用这个镭射铜板。那时候刚好在58年度刚好在联合国的响应粮食生产运动，这样政府在用这个镭射中版面的。虽然曾经是风云一时的人物，但是陈命珠嫁作他父之后，就来到了宜兰的南方澳渔村做起小生意，相夫教子，十分孝顺公婆，也时常勉励自己的子女，肯努力肯奋斗，就有成功的机会。人家卫视吴玉如、赖志庆宜兰采访报道。